我故意让女朋友看帅哥。啊，比如啊，你快看你背后有帅哥哎！我不看。哎，你看嘛，真的好帅呀！他长得帅就一定要看吗？啊？那你自己不看呢啊？哇，8块腹肌呢！ 8块腹肌怎么行？我就是没有这回事。你自己不看的呀？哇天哪，这得多高多长的腿呀！故意的，这不行。我就是想见我有帅哥，然后看我出丑是吧？那我自己看呗，这腿真白呀！我天哪！真白。不是，哎，我错了。